大家好，我是叶小五，今天来修一个跑步机的下控板，故障描述说是电源问题导致不显示。看第二部分光偶这个回路，也就是反馈回路是修过的。车辆保险完好，那我们直接上电测试。220伏通电，咦，这边直灯成功点亮了啊！测量一下输出，这个输出不正常，大家看，剧烈跳动。测量光偶1、2角的正向导通电压，居然是一个负值，这个不正常，赶紧断电。这样看来，反馈的光偶是没有导通的，难怪粉丝去查反馈文阳回路。这个思路本身也没什么问题，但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查一下这组的输出电压，它是标称12伏，我们实测在几伏抖动，远没有达到12伏。所以这样看来呢，这种跳动也有可能是前级的问题产生的。粉丝动过的几颗键我又复测了一下，没发现明显问题。那接着我们把重点往前移，查前级。电芯片用的是 DK124， 这个外围极其简单。把前级的电容放一下电，我们先测一下这些电容的值。这是300伏滤波电容，标称22微法，实测20，没问题。这个是芯片的 VCC 滤波电容，标称也是22微法的，我们实测，大家看这个就有问题啊，实测只有14.5微法，20值40欧，低值3.6了。好，大家看，通过劣质电桥的测量，8成就是这颗固态电容的问题啊。我们可以用万用表的电容功能档测量一下，大家看，显示约19微法，看上去就没问题。直接拆一下怀疑损坏的电容，换上同参数全新的，跟大家测一下新的电容，显示19微法，20值700多毫，不到1欧，低值0.08。OK， 电容焊好，再次上电，直接测量输出 P2 量，大家看啊，现在的12伏正常稳定了。再回来测一下光偶的1、2角，1伏稳定导通。好了，至此呢，我们这故障完美解决。这个得打点硅胶固定一下。好，最后看来这次我说这位粉丝就差一个电桥了，大家不会反对吧？当然，只要是电桥，无论是哪一款都能测到它有问题。那如果用万用表呢，无论是哪一款都测不到它的问题，因为用万用表测它的容量接近标称值，而且看不到 RS 值和 D 值大这些参数。看了这个视频呢，这位粉丝肯定会去我的左下角或者小黄车里面拍一单电桥。好了，最后感谢大家收看。